为什么健康和福祉对我们这么重要呢？好消息，全球预期寿命已经达到73岁了，但是你们又知不知道世界只有少于一半的人口能够享受基本的医疗服务呢？而在这一刻，平均每6秒就有一名儿童死于可以预防的健康问题，青少年精神健康问题更加日趋严重。正如甘地曾经讲过，健康才是真正的财富，而不是黄金和白银。那我们应该怎样保障我们的健康和福祉呢？首先，我们要采取措施减低孕妇死亡率。除此之外，我们要防止儿童死于可以预防的疾病和其他原因。另一方面，我们要努力杜绝传染病和降低非传染性疾病的死亡率，并推广精神健康。我们亦要预防药物滥用和帮助药物滥用者脱瘾。除此之外，我们要减少交通意外造成的伤亡。另一方面，我们要令所有人都能够获得高质素的性教育、生育教育和家长教育。而为了全人类的福祉，我们要促进实现全民健康保障。我们亦要减少由化学品和污染物引致的死亡个案和疾病，同埋促进落实世卫的烟草控制框架公约。为了令所有人都可以负担得起疫苗和药物，我们要大力支持研发。除此之外，我们要协助发展中国家提升用于医疗的融资，支援从事医疗行业的人手。最后的是，我们要改善全球健康风险的预警系统。我们还有什么创新的想法可以为我们的健康和福祉出一分力呢？要在蜗居里面放张书台太奢侈？不要紧，一张轻便的木接台能够令你舒服地 home office。 你需要的工具包括有金属片、 F 字和 G 字的木工夹钳、手工锯、锉、电钻和钻头、火枪、铰剪、砂纸、拉尺、皱纹胶纸和 marker、 一堆螺丝和混合胶水、卡纸、风车锯、锯床、刨木机、台钳、斜切锯、钻床、木板、胶板、三条金属铁枝、护耳罩和口罩，还有护目镜、防毒面罩和手套。在将木板刻成木条之前，要戴好保护的四宝，包括口罩、护目镜、耳罩和手套。跟住我们需要刻20条木条，长度是 1.1mm， 而厚度是 4cm， 用来做台面。可以用刨木机刨走不均匀的部分，令到所有的木条一样大小，一样光滑。之后我们就开始做台脚的部分了，量度和 mark 低要 cut 的位置，然后用斜角锯 cut 好。检查一下木条的长度和厚度是否一样，如果不是，一阵整落才发现就大件事了。跟住我们用钻床在台脚木条上面钻窿，记得位置要准确。每次钻完之后就可以用气枪清理好木屎，如果不是，可能就会影响你钻下一个窿的了。
将顶板同埋台脚嘅木条排好，对齐啲钻窿，然后度下个宽度，喺金属支架上面 mark 低位置，用手工锯 cut 开，长度同排好嘅木条一样。将 cut 好的两条金属支架放在两边，然后我们可以用火枪烧下木条，令到它看上去更加有质感。事前可以垫块金属板来到保护台面，还有记得要戴防毒面罩啊。搞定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组装了。首先在一块旧木板上面将红白胶水混合，我哋会先黐咗台面嘅木条先嘅，用砂纸打磨一下金属管嘅末端，方便一阵黐胶水。将胶水搽喺两边钻孔里面，然后将两条金属管插入去。因为这个是需要活动的位置，如果木条黐埋一起就动不到，所以每一层有搽胶水之间都要黐皱纹胶纸来到隔开，一层台面一层脚间住间住。为了令张台更加稳固，中间可以再加胶水。大约五分钟左右才会完全晾干晒，我们可以用皱纹胶纸固定好木条。量度一下台面同埋台脚嘅尺寸，跟住再喺胶板上面 mark 低啱啱度好嘅尺寸。睇落好似好简单，但系越简单嘅嘢其实就越难做，因为我哋要相当准确。如果量度得唔准确，出嚟嘅效果就同你想象中会有好大分别，甚至可能要重新再做过噶啦。用风车脚 cut 开胶板，都是那句啦，记得安全第一啊。用砂纸打磨胶板的边缘，令它平滑一点，然后我们可以用火枪燃烧胶板的边缘，令它更加有光泽感。跟着我们将皱纹胶纸搣翻出来，准备上胶板了。上胶板之前记得要搣埋胶板的保护贴纸。然后用皱纹胶纸 mark 好要转窿的位置，那就不用画花块胶板了。转窿之前用两块木板压住胶板，然后再用 F 字木工夹钳夹好，可以防止胶板裂开。给个 tips 你啦，我们要转一个比实际大少少的窿，令到螺丝头可以在胶板下面。
最后用 G 字夹夹好胶板和台脚，然后上螺丝，将胶板和木条拼埋一起。记得了在台面和台脚之间预留一些空间，出了少少状况，不紧要的，失败是成功的母亲，再来过啦。首先我们需要将木条拆开再排好，然后在木条和木条之间插入纸板，跟住我们需要重新量度金属管的长度，重复之前切割和打磨的步骤，再在转窿那里搽上胶水，重新插入金属管。然后砌入所有的木条。最后再用胶水黐好。而家我哋就可以装台面同埋台脚嘅胶板啦。最紧要 mark 准确啲位，你都唔想再整第三次噶，系咪？最后喺台面胶板上面四个角上紧螺丝，试下开唔开到先，恭喜你得咗啦！一个蜗居必备嘅多用接台就诞生了。